好，哈哈哈哈哈。音效奖得奖的是，这有点长哈。吴昆龙、蔡宜文、林宪宏，假日听电影。恭喜！环境声响及空间感处理细致，风格强烈，富有层次，主副声比例恰到好处，重点明确，音效符号精准搭配人声情感，成功烘托气氛，营造出张力十足的戏剧效果。Hello， 很高兴今天在这里跟大家碰面。然后我们是来自高雄的灰姑娘音乐制作有限公司跟王子音乐出版社。今天也非常感谢正声高雄台长，很高兴跟台长这样一直合作戏剧的节目。然后很高兴又能够再以音效奖再度拿下讲座，这是我们公司今天的第1座奖，也是公司的第14座奖项，谢谢。谢谢评审老师，然后谢谢正声高雄台，然后头家希望你保持健康，养好身体，我们明年再来拿奖。